到了，一家专门租日本的店。哎呀，还有一个可立克150，我纠结了。还有个网格的Scoopy啊，这个是泰国网红车啊，跟泰国的易烊千玺好像正在联名。今天我们来看看这个没骑过的玩意儿，咱们现在进去跟老板聊一下。萨瓦迪卡 ，OK， 是这样的哈，那个这2天呢，因为欧洲的能源问题啊，这个欧洲人都烧不起暖气了，全来泰国了。所以我从礼拜1到礼拜5没有租到一台车，我本来是跟他订好了雅马哈115的 Fin， 大概就相当于建设的 K8 吧，但是可能发动机要新一代。就在我来这儿的前5分钟 ，Tell me， 对 ，Fin is out，Fin is out，right？Fin is out，Scoopy out，对 ，So what else I can do？ 就剩那台了，黑色的。兄弟们，一会儿我给你们介绍一下啊，这车可有渊源了。现在我们来办个手续。大哥帮我们办一下手续啊！这泰国租车老规矩，看护照压护照。那个这2个兄弟呢是他们不压护照啊。这2个兄弟是新加坡的，对吧？啊，新加坡老板，然后再跟这个应该是你们的店还是跟 local 合作的？啊，是你们的店啊。那我觉得你们有一点做的不好啊，应该给我们有 Chinese service，right？So 我跟他们有在做这个 WhatsApp 交流，好像是那个小姐姐一直在跟我打英文，然后态度呢也比较强硬。当然我知道是他们确实没有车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租完车以后，我们就给你们说说那个你们在中国骑不到的可立克150。老板和老板兄弟亲自接待啊。他问我为什么不用他的头盔，他这边挺好，头盔是免费的，我为什么戴自己头盔？我这人有精神洁癖，就是从我心内不行。来，我们交车吧，老板。来，钥匙啊，我们看一下这钥匙啊，虽然他带了套了，但是跟国产的新大洲的PCX 160一样的，所以大家可以当。今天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呢就是国内有生产的 PCX 的亲姐妹。为什么说是姐妹呢？因为这个车的车架跟 PCX 不一样 ，PCX 是有一 Cross Underbone， 在这个地方有2条钢梁，油箱在前面，